嗨，朋友们，国庆佳节来临之际，我和 Mason 的同事向您致以最真诚的节日问候，愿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，也愿我们的合作更加紧密，共创辉煌。国庆快乐，身体健康，祝祖国生日快乐，山河远阔，国泰民安，祝祖国繁荣昌盛，欣欣向荣，春秋华夏，祝山河，祝大家国庆快乐，祖国你是我们的骄傲。金秋十月迎国庆，举国同庆贺生辰，我最悬的光是五角星的星光，我们身在红旗下，长在春风里，以青春之名书写清澈之爱，以心中红心献美于中华，人民有信仰，国家有力量，何其有幸胜于华夏，愿山河无恙，祖国繁荣昌盛，祝祖国75周年生日快乐，以